中国我所采取方而立达也，有多少赞美颂扬之词，就有多少污言秽语，将蒙亲转语，全世界的脏话，婊子一样的，蒙狗，他妈的，没老子的娘呢，以亵渎蒙亲为乐，造了一个酒鬼，生下一帮狗崽子，打小难能公仔，犯下的过错，最后归咎启蒙，其间隐藏着什么样的失落情绪、恨与敌意，一切破碎的心灵、肆意受创的人生，统统窝囊，张着血口，生着逆云斗蛇，扑向人梦人妻，群岛发泄。让愚人成为蒙亲，还是疯婆子？优雅的愚人还是卧鸡婆？说话温婉如珠，还是急于抛铜豌豆？全在于男人的表现。你们干下的那一桩桩勾当，本与他们无事，为什么要把脏水泼溅而去？发客于爹地，而立大业，哪敢狰狞的毛舌枪，犯下了多少罪孽？